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大乐的解说《街头霸王2》。今天晚上为您带来的比赛，1P 是川老大，2P 是长春黑暗。川老大使的是这个叉子，黑暗使的是警察。现在黑暗使的是来回来去穿。好，压制了这个叉子。一个踩，往后退，抢杯了，一个虚晃一个杯，好，抢到了。使用今日头条 APP 搜索并关注大乐的解说，也许明天您的视频就会出现在今日头条。两个铲，这种直接穿过来是高手很难出现这种情况，一般高手很少有这种穿回来穿回去的。但这招对新手还是非常适用。好，感谢两位拳手精彩表演。